开饭了，来。这是你们养的猫啊？这是流浪猫，胆儿特别大，总来串门。对。哎，不对啊，不吃了。平常来福最少都能吃一半啊。它叫来福啊？哦，对，一哥给起的名字。来福，哎，来福，不吃了。赵远，哎，让我看一下。来福，你今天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不吃东西了呢？来福，哎，徐医生，你帮我看看，来福是不是生病了？来，看看。一哥，许医生又不是兽医，都是医生一样的。这下我养，我跟他一起看一下啊，是不是受惊吓了？看是没有外伤。我闻闻有什么异味吗？别闹着顶了。你看一下啊，嘴巴。嘴没事，我看他这小爪子有什么事儿？闻闻，有吗？没事啊，我觉得应该是受到惊吓了。哎，都研究半天了，看出毛病了吗？站长，没什么大事儿，估计得休养几天。我觉着呀，你把它收养了吧，你们家大宽敞，养着比较合适。宽敞就得养猫啊？我看它现在来去自由，挺好的呀。你不是一人孤独吗？我不想动感情。猫比人的寿命短，主要是怕麻烦。我要是一连几天加班，它怎么办？你这想法太消极了啊！哎，宋站长有发言权，他养的小梦，你听听他怎么说小梦，他最有发言权。我准备送走了。啊？你为什么送走它呀？你对你身边的东西就这么没有感情啊？你说对。哎，你不应该这么说，你误会他了。他对小梦挺好的，平时还训练他呢。是跟咱们说，要把它送到搜救犬基地，将来跟咱们一起执行任务。对，正好互相还有个陪伴，不孤独。来福，你今儿不吃了？啊？叶子，哎，你别紧张，别紧张，叶子。吴总，我只是刚好路过。你怎么了？累了？还好，哦，肚子饿不？一起吃个晚饭吧。不用了，谢谢吴总。你看，你跟我还这么客气。我晚上约了朋友吃饭嘛。哦，那行吧，那你忙好了早点回去啊，千万别太晚啊。哎。进。翁总，你可以下班了。啊，不是，那个星河美术馆的吴总又来电话了，约您吃饭。嗯，行，那我知道了。
请走。谢谢光临。哎，这2天老板也没有来哦。好久都没来了，这老板镇上忙得很。再说了，酒吧就是他开着玩的，他1个月能来几次就不错了。怎么，你想老板了？说什么呢你？杯子。哎呀，我就是逗你玩的。我倒希望他多来，这闹一闹多有意思呀。你好，许医生还没下班吗？许医生这段时间不在医院，他带着联合救援医疗小组进驻消防站了。准备。宋烨，你帮我想想办法，这班实在排不开了。你自己的事儿你自己安排。你帮我想想呗，我实在脑子太乱了，怎么排都排不开。哎，徐姐，这是紧急救护医疗资料，找的你看看。辛苦了啊。没事。怎么了？你喝的是我的杯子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以为你给我倒的呢。这杯是你的。你笑什么？实在看不下去了。看不下去什么呀？看不下去，不是这个队员嘛，一直都没有休息，得回家看父母啊，看老婆呀，看孩子，看家人呢。咱们得给人合理安排时间回家探亲呢。秋干气燥，火灾、车祸，各种意外高发期，一天出10几趟警，人根本不够用。那我不来救山，我就请山来救我。实在不行，就把这些家属接到消防站来，大家一起聚一聚，完了吧？你可真是花钱不过脑子。机票、住宿，一趟下来多少钱？家属楼够用吗？再说了，不是所有的亲属都能来，你碗有水，我碗干，见不着的更难受。现在是你俩有水，我碗干，我连碗都没有，这……哎，我知道消防站预算有限，实在不行，以我个人名义，我自己掏这钱行了吗？打住！不过话说回来，你这指导员像那么回事的啊？你这话说的怎么阴阳怪气的？你是夸我呢，还是骂我呢？我有个想法。要花多少钱？不用花钱。报告部站长同志，集合完毕，请指示。来吧。是。都有，将有证。1班，小左转带入。
我们确保走。哎，怎么了？今天这伙食怎么哎，样啊？这菜系可以哎，这菜。哎，这那边什么？那边。那边什么菜啊？苦瓜酿啊！哦，这菜这么丰盛啊！这伙食，丰盛啊！这生活这么好啊！加菜，好香啊！走，糖醋排骨哎。绝了，这糖醋排骨啊，有我妈做的那味儿。郑老师，哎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苦瓜酿我们厨子应该做不出来吧？而且这苦瓜酿上面淋酱油，哎，这手法跟我媳妇做的8、9不离10，真的，你们尝一尝。哎，指导员，特色菜，这道菜做的真绝了，跟我小时候我爷爷给我做的一模一样。指导员，宫保鸡丁里面没有糖。而且花生也是我喜欢吃的半生的，这只有我爸知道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，那就是你爸做的，啊，我爸做的，真的就是你爸做的。你看这个排骨，就是你妈烧的；那个牛肉，就是你爸炒的；汉翔，苦瓜酿，就是你媳妇儿做的。消防站呢，知道咱们这些消防队员很长时间没有回家了，吃不到家里的饭菜，所以特地跟你们家人联系了，都知道你们爱吃什么菜，他们在家乡都给你们烧好了，特意快递过来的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。不光有菜，还给你们录了视频，咱一起看大屏幕。大鹏啊，你们站长和指导员啊说你们训练啊非常苦，怕你们想家，就让我给你做一些家乡的菜。你在家的时候啊，你就喜欢吃排骨，我让你爸呀上市场买新鲜的，现给你做的。哎呀，训练苦就得多吃点肉，你把身体啊练强壮一点，在家的时候啊太单薄了。对了，那面膜你得勤敷啊！上回看你的照片，那黑不溜秋的，像个猴子似的。你再这样下去啊，连媳妇儿都不好找。听到没？老公，我给你做了苦瓜酿。我媳妇，我媳妇。广西离燕城太远了，我放了好多冰块在里面，这样就算送到了也不会坏。你每天消防火里来水里去的，那么辛苦，吃点苦瓜降降火啊。家里呀，现在一切都好，你放心，有我在呀，好着呢。爸妈现在身体也很好。告诉你一件事儿，宝宝现在会叫爸爸啦。爸爸，你听到了吗？我儿子，我儿子，爱你，到了吧？注意好身体，好好听领导话，好好训练。高宇，我给你做的可乐鸡翅给你发过去了，放了好多冰块，不会坏的。你看呢，今年老家这桃子下来了，多新鲜呢！我就想呢，多摘点儿，给你们队员发过去几箱。嗨，你们站长、指导员他竟是不同意，说什么不能拿群众的礼物。哎，你说自己家的孩子吃点自己家东西，那叫群众的礼物吗？再说了，我不也是消防员的家属吗？下次呢，我多发点桃子给你们，让他们一定得收下来。你们队员分着吃。皮皮呀，你看你的新打的爸妈也不管你了，都不找家了。你出门出差呀，就几个月都不回了。你爸妈不在呀，来了就来给你做啊。看这些腊肠啊，是拿来咸腌的。我把时间过回来了，我昨天呢就用电吹风吹了一天嘞。还不晓得是不是你小时候是喜欢吃的味道的？林浩啊，你爸妈不在家，你们指导员打来的电话，碰巧我接到了，说是要给你们做点好吃的，正好呢家里有梅干菜，
村东头的这个老朱家，正好杀猪，黑毛猪，这个肉啊很香的。你在队里边一定要好好训练啊，千万不要牵起家里头，家里一切都很好。你看爷爷这个身体硬朗吧，中气足吧，啊，以后千万不要再给家里寄钱了啊，我们不愁吃不愁穿啊。以前在国外，每过一段时间，就特别想去唐人街吃饭。后来才明白，原来是想家了。想家这事儿，未必心诚实。你不觉得你出的主意太煽情了吗？也要有情，才能煽得起来啊。不像你。怎么了？觉得我是个冷冰冰、没有感情的人？我觉得你有，只是有些感情对你来说没那么重要。我也不觉得你是冷冰冰的。哎，我还记得。记得什么？你说呀，记得什么？我还记得你热乎乎的样子。长辈们都给咱们录视频，又炒菜的，咱们是不是也得录个视频感谢一下他们呢？是，好。来，往远拉，往远拉啊！3、2、1。你们炒的菜，我们吃到了。你好，119，请讲。别着急，慢慢说。你和什么？草泥？哎，你怎么骂人呢？哦，羊驼啊。啊。地址：欢乐家园蓝田路50弄7单元306。好的，收到，保持手机畅通，马上出发。别动，别动，等着，等着。同志，就是这家。同志，你好，我们是119，你人怎么样？我还好。能动吗？能帮我开门吗？开不了了。你要是不能动，我们只能破门了。好，我们只能破门了。破吧，破吧，人命关天。小哥，先试试。小强，来。大家别看了，都回去吧。这个吴宣阳啊，我就知道他迟早会出问题。他家里养了很多稀奇古怪的宠物，那个什么马呀，还是羊的，脾气可暴躁了。你摸它几下，它就要咬人。家里还有很多什么蜥蜴呀、蜘蛛啊、蛇这种的，就在那个书房里头，我看见呢，可吓人了。你说这种养不正常宠物的人，是不是心里头也不太正常？最后不是他出事儿，就是别人出事儿。大姐，话也不能这么说，每个人爱好不同嘛。爱好，养猫跟养狗叫爱好不同，这种养冷血动物的，那就是心里有问题呀。你们不知道，他平时大门不出二门不迈，也不出去工作。就和他那些什么那个暴躁的羊驼啊、蜥蜴啊、蜘蛛啊、蛇待在一起，想想就吓人，搞得我们小区房价都要跌了。哼！哎呀，还有一次啊，我跟你说，他看到我们家狗，吓得躲老远。你说说看，他一个连冷血动物都不怕的人，怎么会怕我们家这么小的狗呢？我估计他就是想讹我。您的狗绳没拴啊？
上次也没传狗绳嘛。哎呀，你看它这么小，这么可爱，不会咬人的。嗯，大姐啊，您看着这么善良，不也是会背后给人扣帽子吗？是这样，狗绳呢得拴上，市里治安条例规定的。对，这是规定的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我以后拴绳。没想到宋站长还是个骂人不带脏字儿的主。那是他的特长。OK。这什么味道？怎么那么臭？你人怎么样？有没有哪儿不能动的？有没有哪儿受伤？我没什么事儿，你们先救露露。露露在哪儿？她是露露，一个特别温柔的女孩。皮皮小可大鹏，你们抬那边。是。咱俩这边。哎，先把人救出来。来，慢点。来1、2、3，来上。慢点，兄弟，慢点，小心，小心。好，慢点。慢点。你先出去。人没事，这边。没事吧？没事。来这边。您这羊驼给您放哪儿啊？您抱我，前退屋去就行。露露是吧？啊，乖，咱回房间啊。哎，臭死了！你怎么还吐口水呀？我压住了，弄起来。来，1、2、3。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天！池哥，这先生好像不太舒服。先生，你怎么样？大鹏，把窗户打开，让透透气。徐医生，请你速度上来一趟，速度。收到，走。你哪里不舒服？我胸口疼，喉咙也疼。肩膀疼吗？疼。这儿疼吗？疼。这儿疼吗？这儿也疼。刺痛还是闷痛？刺痛。来，放松。放松啊。血压多少？147/85。量这边。你有没有基础疾病啊？糖尿病、高血压、心脏病？我有点高血压。按时吃药了吗？吃了。有没有药物过敏、既往病史？没有，都不过敏。腿放松。75/43，差距有点大。李楠，你联系中心，好，把他送去做个 CT。等会儿，平躺，放松。等会儿，大夫，我什么病啊？我就做 CT 啊？你可能夹层了。夹层什么意思啊？主动脉夹层，情况很危险的。来，别，你别碰我，我身体可好了，我睡一觉马上就没事了。只是做个检查。那我也不去医院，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知道，不想去花那个冤枉钱。医保是可以报销的。那我也不去医院，而且现在你们这么多人在我家待着，我觉得很不舒服，我感觉我就是因为这个病的。哎呀，我没激动，你们现在赶紧给我出去，赶紧走。如果真的是夹层的话，很危险。走，你们现在都从我们家出去，快，赶紧走。什么人这是？组长，咱们就这么下楼啊？不是，那他这样没法治呀。是呀。吴先生，你先开一下门。吴先生，杨池，帮我把里面的门破开。徐医生，你确定吗？如果没经过主任同意，我们会被投诉的。那站长又得挨训了。你质疑我的医术？不是我，怎么了？许医生说要破门。
紧急情况，我要破门。吴宣阳，吴宣阳，冯北建立静脉通路，东东准备氧气袋，准备担架。杨师，担架。主动脉夹层，准备增强 CT。是，准备手术室。慢一点啊，保持平稳。走。站长，你就这么信任许医生？被投诉惯了，不怕。嘴硬。通知心外的了吗？已经通知了。嗯，好。怎么样了？已经做了增强 CT， 通知了心外的人过来会诊。徐主任呢？还在手术室，10分钟以后下手术。心率和血压都太高了，准备要降心率、降血压。好的。主任，这个患者自诉胸部有持续剧烈的撕裂痛，双下肢血压也不对称，一直在冒冷汗，陷入昏迷之后，心跳快速增加，血压也很高。我怀疑是主动脉夹层，已经给他做了增强 CT， 现在安置在了抢救室，并通知了心外科会诊。是这个医生。哎，医生你好，请问您是徐主任吗？是我。到底是怎么情况呀？我弟弟只是打了个119叫救援，怎么突然晕倒了，被120送到医院来了呀？别着急，病人刚做完检查，具体什么情况还需要等一等啊。哎，医生啊，我们就是不太明白，那个119派去的医生是你们医院的吗？靠不靠谱啊？救援小组呢是我们医院和消防部门共同成立的。啊，这样对不起，救人要紧。那你们派去的肯定是没有经验的实习医生啊！靠不靠谱啊？徐主任，您先进去，我来跟他们解释。不好意思啊，各位先冷静，我是组长，初步诊断治疗是我做的。哦，就是你呀，还让消防员把家门给拆了。哎，我怀疑弟弟啊，就是被他给误诊的。对。哎呦，你好，我是家属的朋友，我是做自媒体的，请您理解一下家属的心情，他们也不是有意要为难医院。听说联合小组处在……你好，我是雁北消防支队的工作人员，我们正在了解具体情况。具体情况就患者拒绝治疗，还把人给赶了出去。但是许医生不愿放弃，所以强行破门。再晚2分钟，人都没了。可您不懂医学，您怎么确定许医生和联合小组的诊断和救治没有问题呢？所以你懂医学，你是医生转向自媒体呢？请问出现任何问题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我能。倒是你们在这耽误治疗，你们能负得了责任吗？各位，那边是休息区，你们先在那边稍微等一下，结果出来了会通知你们的。你这护花使者够敬业的啊，生意都能随随便便的压上去。我一向运气很好。你还有心情开玩笑呢？你知不知道，真出事了，倒霉的是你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支队一直在考察你，想提拔你去更重要的岗位。我没兴趣，我在市里台待挺好。我看你啊，就是忍不住想帮他。别指这些有的没的。真是服了我自己。竟然还觉得说的有点道理。啊，我一向是以理服人。进来。主任 ，CT 结果出来了。还真是夹层，患有肠道缺血。主任，这个病人以前我滚过床，有高血压，而且吃药很随意，平时也缺乏运动。告病危，通知家属签字。是。准备手术吧。好。李健，你判断的很准。
医生来了。哎，你去让家属。哎，对，怎么样呀？不用担心，手术已经在收尾了，人救回来了。哦，谢谢。太好了，谢谢谢谢。好。同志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刚才我们实在是太着急了。那位医生挺厉害的，刚才我还怀疑他，说他不靠谱，他会不会？徐医生很大方，不会计较。哇，真的呀？真对不起，是我太好了，不好意思啊，真的对不起啊。以后你们可以稍微礼貌、耐心一些。好啊，好，一定一定。徐医生，徐主任，进来。您找我？你们那个联合小组啊，如果再这么长期搞下去，不现实，也会耽误你们几个人的发展。我知道，但刘副院长的。我跟院长反映了，跟市立台搞联动可以，但是要以我们医院的本职事务为先，对吧？你们那边的培训结束以后，马上回来吧。是。还有事吗？谢谢主任。我是缺人手，谢我。许静，给你的。这是什么？省心的东西。我能打开看看吗？可以，也没什么。不用喂，不用养，放着就行。它有自己的小生态，不管它也死不了。为什么送我这个？觉得它很符合你。符合我？你是说我冷血无情、养鱼这些个意思啊？不然呢？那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回礼，给站长也送一份礼物。不用了，我不缺什么。难道我就缺这2条鱼了？慢走啊。蒙亲是吧？别害怕，我要宋叶，就想单纯的跟你交个朋友。没兴趣。你要能瞪赢我，以后我就和你一样做好学生。嗯。走吧，下周见。下周见。下周见，蒙庆。你怎么不说色王八呢？他在骂你，还用你说呀？骂回去。一边去。
挺住啊！哎，这不是给你吃的啊。亲家，吃晚饭了吗？刚吃过了，在消防站里还适应吗？就还行吧。生活不太方便吧？缺什么东西你请个假，我带你去超市买。知道了，哥，谢谢你了。行，干活呢？副站长好。哎，师哥，师哥，大家手里活都停一下啊！这个有个事儿宣布，谁想去超市采购？哎呀，好，怎么着，一个个的都想消极怠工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池哥，难得出去放风一次，我哎呀，行，池哥，我比大鹏还爱。哎呀，好了，不是，我就不爱池哥了吗？哎呀，够了，听我说啊，这个手心手背都是肉，是不是？我也很难抉择，所以说呢，我决定，杨池，我派杨池跟宋队一起完成这个艰巨的任务，加油！再见。他自己吗？池哥，你这么忙，干活。哎，这个不是你最爱吃的虾饺吗？算了吧，在消防队每天吃食堂，没时间做，你回家再买吧。徐熙护士最爱喝这个，多拿几个。差不多了啊，去日用品看看。好，那边。咦，那麦片没了哎。没有了吗？之前一直放在这儿的。那可能还没来得及进货呢。有可能。那下次再买吧。哎，对了，你有没有考虑过转行去药企做临床？哪个药企？云记啊？哪家都行啊，你只要开口，随时都能去。我只是给个建议啊，我希望你的工作能够轻松一点。我喜欢忙点儿，这样什么也不用想。我希望你能舒服点，开心一点。我是成年人了，哪有那么多开心日子过？又不是小孩。哎，这展大鹏啊，真够娇气的，就那么2根毛，还护发清油，这，就这个。哎，许医生，这么巧啊，这都能碰上。灯火里，烟火中，守一个客家，远眺着热闹喧哗。相拥的、破碎的，都是注定的吗？人生倘若是谎话，高楼里街巷中，多努力的人啊，愿你让生活开花，在
会的、永别的，只爱过路人甲。但愿你平安到达。不问路尽头在哪，值得吗？活着就是一种伟大。哪怕如尘土随长风飘洒，找寻幸福的解答。那青春里落单的人啊，是否找到他？热烈的赴约在永远不落的盛夏。勇敢的人能单枪匹马，跨过深渊和悬崖，痛也可去，也罢，踏着烟花。那故事里走散的人啊，是否也找到家？灯火下少了谁耳语情话？烟火下若无你家，少一话。